现在就在组团上春晚的后台呢。啊，你看你大姑娘我啊，依旧穿着这身保安服，帅不帅？哎呀，对吧？这次吧，我是代表保安过来参加的这个节目，同时吧，这里边还有很多行业的佼佼者啊。对了，你让我二姑姑把鞭炮准备好，只要我们的节目一出现在电视上，你就把那小鞭儿啥的都给我放进来啊，爸。哎、爸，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。先帮我们审审节目啊，爸。大家好，我们是东北辣妹。伸手。哎呀妈呀，这家给我爸摔的。隔壁组选手的节目，回家我再跟你说啊。干啥呢？啊？干啥呢？都给我站起来！不是你倒是站起来呀！不是你们谁有多搭把手，给我拉起来呗！哎呀，害怕！我们仨一个个一天栽愣的啊！大家一说一哼哼，一说一哼哼，一天还多长时间了？一个礼拜了吧？那怎么一到这就拽，一到这就卡呢？我觉得我们俩没有问题啊。嗯，那有问题的是啥意思啊？赖我底盘子大，给你俩甩飞了。你俩咋不说自己重心不稳，给自己整丢了呢？哎，你怎么推卸责任呢？本来就是你，我也没责任，能不能别吵吵了？我刚跟我爸吹完牛。我还在那叭叭的告诉他敬请期待呢，还我没想到你们几个是真把这节目给我往死了里整啊，要不也别叫东北辣妹了，行不行啊？我现在瞅你们仨哈，这一堆一块的我都想哭着呢。哭啥呀，别着急，在婴儿的世界里没有什么是睡一觉解决不了的，快睡吧。你不起来睡什么？我睡我心咋那么大呢？回去给我站好了。我怎么能选你当这个副队长呢？啊，我跟你们说啊，咱们这个团队现在出现非常多的问题，自己都好好想想问题出现在哪儿。很明显的，你的眼光有问题。没有问题，你说咱们好不容易组个女团，那形象身材啥的是不是得像我这样卡卡的？结果现在这队形呢，啊，那个月嫂我就忍了，那个大地缸是搁哪淘荡来的？别跟我面前吹！哎哎哎哎，找老丈啊！找老丈啊！我你行了，能不能别吵吵了？我求求你们，行不行？能不能提点建设性的问题？作为队长，我先说啊，首先排练不认真。要是这么说的话，我还觉得队长有问题。哎，我有问题。我哎哎哎，过来，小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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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看着没，小飞，两个白眼狼。嗯啊，我有问题，没关系啊。我这个人呢，平时一直提倡民主，现在呢，既然有两个人对我的身份有疑义，那你们可以重新竞选队长。现在同意重新竞选队长的站那头，你过来。哎，小飞，小飞。啊，你都副队长了，你过去干啥去呢？我寻我再搏一下。你走吧，走了你就再也别回来。行，都想当队长是不是？来，你们仨告诉我，你们有什么资格当这个队长？我先来，我认为这个队长应该由我们的服务员来当，因为我们的态度最甜美。每一次当尊贵的来宾到我们这用餐的时候，我们都会用我的真心换你的笑容。每一次当尊贵的来宾结束用餐的时候，我们都会用百灵鸟般的嗓音跟他们说上一句：欢迎下次光临。回来。行啊，这个队长啊还得是我们厨师来当。为什么？你看呢，我们每天在后厨跟那些锅碗瓢盆在一起，那就是美妙的厨房交响乐呀。厨房交响乐，咚呲大呲咚呲大呲，起锅倒点油，碗里要把牛肉留，把
上就要过大年，菜里别忘放点盐。第二天我起来了啊，请多放点油，反正要把牛肉留，反正就要不要盐。能不能换一句走菜？好嘞，回来。不是你俩是不是一个单位出来的？嗯呢，后来我调走了。闭嘴。我认为这个队长必须是我们月嫂当。凭啥呀？他俩这节目不行，太闹太燥。说的对。哎，一个好的节目那必须观众看完了他想睡觉，这孩子一旦睡好了，那大个长得身体老健康。就飞，我发现你有些时候好像有点冒虎气，真的啊。那观众都睡着了，咱们演这玩意儿给谁看呢？也是哈，我那意思吧，咱这节目得提高点档次。我给你们来一个笛子独奏。啊，你还会吹笛子啊？走起。飞假吹是不是？不是，你这叫欺骗观众，你知不知道？就我哄孩子的时候吧，我把那音乐往那一放，哎，我就一比划，那孩子睡着了，那身体长得可好了。你回家带孩子去吧。观众最喜欢啥？啥呀？热闹，热闹。对，哼，你看这是啥呀？这个热闹好，行了，站起来吧。我做不到。停。看到问题在哪儿没？我们的节目不够时尚。你们都知道现在啥最火不？啥呀？黑泡泡呼哈的那种音乐。你要说的是黑泡泡嘻哈音乐吧？差不多吧。DJ 放碟。所有的朋友们，把手先给我，跟我一起动起来。1 2 3 go！ 做一分钟的英雄。又怕不怕？不管有想法没想法，麦克风想拿代价，怕不怕？你的妈在这告诉我爸，这首传奇歌曲我不怕，就不怕。我说谢谢，你说光临，谢谢光临，谢谢光临。我说下次，你说光临，下次光临，下次光临。欢迎下次光临。你给我回来，兜一圈又兜回去了，是不是啊？你是离不开这句台词了，对不对？行了啊，行了，我现在啊，终于知道咱们的问题出现在哪儿了，那就是因为我们不够团结。组团上春晚这么好的平台给我们这个机会，我们连其中的精髓都没有领会到。组团上春晚要求的就是团队合作，要心往一块使，劲往一处用。你瞅瞅你们仨都怀揣着自己的小心思，怎么能把这个节目演好啊？演成这样怎么上台呀？现在谁还想当队长？好，那我就还以原队长的身份有个提议，你们听不听？我觉着咱们今天既然站到了这个舞台，我们就应该给观众呈现出一台热热闹闹的节目，对不对？对。现在听我指挥。